柬埔寨71的财务总监，透露在金边开店是其中一个策略，发展和提高便民领域的市场份额。在今年下半年向周边国家扩张的进程，柬埔寨和老挝仍在按计划实施，仍在准备阶段，并期待看到今年年底将在柬埔寨开设第一家分支机构，希望一半的产品在其 Elven 商店销售，将从柬埔寨中小型企业采购，并帮助刺激当地人民的就业。据公司介绍， CPO 成立于1988年，在泰国经营71分店，在与该品牌的独家授权协议下，主特许经营商计划兴建店铺，使小型零售环境现代化，并为购物者带来更大的方便。由全球最大的便利零售品牌支持，柬埔寨将成为第19个国家，但是在哪里运营或什么时候正式开业还未知。在泰国成功经营了30多年的71便利店，在柬埔寨71便利店将与现有的便利店展开竞争，比如当地的 Smile Mini Mart 和美加连锁加盟 Circle K、 Kiwi Mart、 Ian Max Value Express 和 Lucky Express。